最近呢，一方面我这边有点忙啊，忙其他的事情，干一些体力活啊，是收拾院子，收拾院子。另一方面呢，我发现那个这段时间那个，临牌，终于啊，安静下来了。原来有时候一天要排接近30次，现在好像一下子好了很多啊。我看看这个那个什么原因呢啊？前面实际上我讲过了啊，今天只是为了再证实一下子啊。我原来啊讲过啊，在我们这个宇宙，这是我们的宇宙，外面还有个宇宙，外星人呢把改造地球的指挥中心呢放在我们隔壁宇宙那边啊。前几天呢，很多的飞碟过来，引起了地球大猜测，后来他们决定把那个，指挥中心呢，就是改造地球指挥中心，移到了靠近我们这个宇宙的边缘上，那还在另外的宇宙，靠近这个边缘上，另外给我们这个宇宙做了一个铁丝网啊。这个铁丝网不是说拦截什么，而是一个感应。比如说一个飞碟过来了啊，一个飞碟过来了，他感应到了以后，他连忙联系这个飞碟，告诉他们哦，最近正在地球上正在运输核物质啊，你们没事最好不要去，免得影响了通讯。或者之前呢，很多人都飞碟来参与我们地球上的一些事情呢，他们想来帮地球的，但是来的太多的话，一下子。堵塞了通道或者影响了无线电的通信，所以呢外星人呢这个指挥中心在外面挡了一个通道，就来了一个相当于故意筛选，不但是让进来的飞碟故意筛选，而且他们要发射进来的信息也经过了一套故意。以前呢，宇宙里边，任何哪一个星球上的，哪一个宇宙的，想要信息要向我传递的，或者要帮他们处理的，我这边都直接过来啊，没有屏障，直接过来就我这边接收到了。所以从早到晚，半夜里要起来好几次，忙不完的。现在这个屏障一做一个，他们在那边把关啊。不让进的就不让进啊，暂时的啊，不让进的就不让进，想进的也经过筛选啊。另外有些想要直接找我的信息啊，他们先拦截一下子，看看有多少价值的，没多少价值的就挡到外面去了。哎呀，所以一下子我这边就安静了啊。表面上看起来是我这段时间是在忙的那个挖院子里的小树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这边那个有十几棵。可以称它参见大树，最大的两个人都抱不拢的树，这么大的树啊，上面掉下来一个籽啊，掉了地上一个，它又长树了，又长树的话，如果你不把它拔掉的话，它又长又高，又长又高，又成了大树了，那不是满院子都是树了，就想到这个事情都多恐怖。所以呢，我趁着那个树还不算太大的时候，先连根把它拔掉，要根拔掉，不是只截掉面上的。我再看这个事啊，因为现在不处理的话，到时候再一年的话就更长了啊，有的都长到了半个人高了已经。我在挖那个啊，我以为呢是因为挖这个树啊，干体力活干累了以后人不灵敏了，原来不是，碰巧巧合碰上一块了啊。所以前一阵子我那些这两个因素我都想到，一个拦截这个，那我临牌当中已经自动出现，我知道了。之前呢，我自以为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干体力活，感觉自己不灵敏了，所以我想抓紧把这个事情早点了结掉。本来今天早上一大早准备再干，后来没干，为什么？本来看到天气预报说昨天夜里有雨，下过雨的话，地上就。没那么硬了嘛，就好挖一点嘛。但是昨天晚上没下雨啊，没下雨的话，挖它挖坏了太累了，所以我就等等，看看今天会不会下雨。下了雨以后，
地上松松软一点一个在动手啊，这种事情，请人做也很难请到，请人做他就给你面上铲掉了根苔留在里面，他又到时候又长了，所以说还是最好自己去干，因为自己对自己的事情负责嘛，就慢慢把它清掉啊，是这么回事啊。我知道了啊，好了，终于让我能够减轻我的工作量，能够做做自己的事情了啊。好，再见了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哦，我再补充说一句话啊。现在找我的，你看这段时间，我出现在临牌当中的外星人同我有关的，都是在我们这个宇宙里面了，进入啊。因为刚才我说的那道铁丝网是拦在我们这个宇宙的外面，把外围的无关的挡掉的，但是没有挡里边的，已经在里边的，就是相当于我们在同个院子里边了。现在你看那个这里两条临牌，一个外星人扔下一个小球。扔个一个小船掉到一个帆布上面，再滚到小船，光这个信息，经常进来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这个就没有拦截了，因为在我们这个，这个圈圈里边啊，就没有屏障啊，反正我们现在就，关心我们这个宇宙的事。以前我临牌的时候，主要也是我们这个宇宙的事情，后来引出来了其他宇宙的外星人关注到我们了以后。我们这个宇宙的一下子工作量就增大了好多，就是一下子跳到，差不多30一天有30次临牌各式各样的信息，现在一下子又恢复平静了啊。好，知道了啊。关于外宇宙的好多信息想弄明白了，也搞明白了啊。已经，现在终于可以休息休息啊。好，知道了啊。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